你们好，我是谷。土木的大学生们又临近实习期了，要去工地实习的同学们一定要做好去吃苦的心理准备，可能每天顶着烈日要走将近2万步都是小问题。还有，实习生要盖滤网的哦。想转行的同学们可以看一下秋季招聘了，投递邮箱的时候一定要把简历写得漂漂亮亮的。大家可以了解一下闪光简历，闪光简历提供2800套精致简历模板，拥有30家大行业、400家岗位的不同简历模板，全网简历模板数量巨多，可根据岗位智能选择，种类数量多，可直接套用，还能 AI 一键生成简历。AI 智能生成工具根据用户输入的信息及行业偏好，智能推荐并生成符合职业需求的简历模板。AI 简历优化专业生成，简历分析报告全方位诊断你的简历，提供专家级修改意见和方向，打造满分简历。最重要的一点，闪光简历专门为土木设计了一个专题页，里面有各种转行成功的简历案例，推荐土木转行的热门岗位，帮助工程人转行获取更好的发展，还附有预测面试题和模拟面试功能，根据用户目标岗位和个人简历精准预测问题，轻松应对面试，让你面试不再紧张，面试成功，开启求职成功之路。点击评论区链接了解一下吧。